最近我看到一篇英文的文章，叫《你不应该跑马拉松的8个理由》，是一个跑步的网站写的。我看完呢，还是挺有感触的。从去年的3月份开始，我一共是跑了2个50公里，一个全马。马上这个周末就要再跑另外一个全马了。我算不上什么跑步大神，但也绝对不是纯新手了。而且就在前几天，大网红张雪峰老师因为心源性猝死去世了，才41岁。他生前也是跑步的爱好者，曾经跑过无锡马拉松的全马。出事的前几天还在朋友圈打卡了一个7公里。这件事一出来呢，很多人就在网上说，看吧，跑步危险，马拉松害人。再加上这篇文章说不该跑步，好多人可能就更纠结了。所以我今天就想好好聊一聊这个话题，用我自己的亲身经历逐条来回应这8个理由。第一条，他说马拉松偏离了跑步的本质，这一点我其实是不太同意的。文章说跑步应该是冥想式的独处，备赛让你变成 GPS 手表的奴隶，这个呢，我觉得要看人。我平时跑步就是边看风景想事情，然后听音乐，很放松。备赛确实是要关注配速和心率，但这不是奴隶啊，这是了解自己身体的一个过程。比如这周日的马拉松，我的策略就是看心率能不能保持比较低而且平稳，后半程的体感是不是轻松。如果状态好呢，就试试冲个3小时50分；如果一般呢，就像上次一样嘛，4小时完赛就完事儿了。这其实不是被数据绑架，这是根据自己的身体情况跟自己身体对话。而且备赛和享受跑步其实并不矛盾。我大部分时间还是轻松跑步，看看路边的风景啊，还有跟小马溜一圈啊，这些其实都没变。文章的第2点，他提到说跑26.2英里对身体的伤害很大。我觉得呢，必须得认真对待，但是要分清跑步和不科学跑步。这一条我要结合张雪峰老师的事儿认真的聊一下。他的事儿出来之后，很多人就把矛头指向跑步，说跑步会猝死。但其实医学上说得很清楚，跑步本身不是猝死的原因。真正危险的是不科学的运动，加上没被发现的基础疾病。数据显示呢，长期规律跑步可以降低心血管死亡率20%到40%，而久坐不动的人猝死的风险反而是运动人群的5倍以上。其实大家可以查查很多的网站，或者是搜一搜，这个结论应该是成立的。所以问题不是该不该跑步，而是怎么跑。我自己的体会就特别深。去年刚开始跑越野的时候，后半程我抽筋儿特别严重，跑完了就累成狗了，啥也不想干。恢复大概要3周，3周可能也不能完全恢复，要很久。但是经过1年的科学训练，今年3月的第2个50公里比第一次快了将近40分钟。后边其实只有一点点的抽筋儿，但是也不严重。跑完就稍微的休息一下，然后做个拉伸就能活动了，到第2天基本上就恢复了，1周就能做恢复跑了。然后就是基础跑，正常训练。你看这次过了3周，我马上就要跑全马了，我觉得完全没有问题。其实身体是会适应的，前提就是循序渐进，尊重身体的信号。中年人了，不需要拼，要在舒适、轻松加上稍微努力的状态下去跑。但是张雪峰老师的事呢，也提醒我们几件事儿。第一呢，就是35岁以上的跑者一定要做定期的心脏方面的体检，比如说是心电图啊、心脏的超声彩超啊，还有心脏 CT， 做一下心血管的钙化指标的分析，还是很有好处的。第二就是不要太大的压力，不要是熬夜呀、工作呀、拼命啊那些，压力太大，这肯定是对猝死会有很大促进作用。第三就是，如果你感冒啊，或者是身体不舒服的时候，就绝对不要跑，因为那个时候对身体的伤害其实是挺大的。第四就是关注身体的异常信号，千万别硬撑。你跑的时候如果累了，那就放慢速度，或者是就别跑了。如果跑前呢，
觉得这个身体不太适应，那今天就算了，就休息呗。跑步是为了健康，不是拿命去拼。文章的第3点，他说马拉松是一场商业秀。其实看你在哪儿跑吧，这条在中国可能是还是有点道理，但是我觉得在美国这边不太同意，也不太成立。这篇文章是英文网站写的，但是他说的其实更像是中国大城市的那些马拉松的情况。国内的大赛事确实是商业味儿挺浓的，博览会啊，什么赞助商啊，到处都是，什么各种纪念品呀、广告啊，然后再加上什么政府啊，还有各种公司掺和在里边，所以这个呢，在这种大城市大赛事上，我觉得还是能理解。但在美国呢，至少我这个级别跑的比赛，基本上都是社区或者是俱乐部组的这种本地的比赛，没有奖金。你像参赛包、什么完赛包啊，根本不会像国内那样，参赛包可能就是一个号牌、一件 T 恤，完赛之后呢，给你块奖牌。当然，有些比赛连奖牌都没有，就纯粹是跑步。也就是这些了，赞助商可能就是周围的商家给点支持啊，或者其他渠道给点支持，什么路边有多点补给，赛后呢，有的地方给你个热的汉堡送过来，也是周围商铺提供的，基本上没有太浓的商业色彩，就是纯粹的跑步，纯粹为了健康和热爱吧。可能像波士顿啊、纽约这种大赛事，确实是有大赞助商啊，而且有一定商业色彩。但是美国这样的小赛事非常非常多，而且很多赛事是为了公益筹款，比如给医疗机构捐款呀，给某种疾病的研究募资啊。跑步这件事本身就带着善意。唯一可能能吐槽的就是报名费确实是有点高，这几年涨价涨得还是挺厉害的。即便是如此，也有很多很便宜甚至是免费的赛事可以选择，所以说这一条不能一概而论。你要是觉得大赛事太商业，那就去跑小比赛，一件 T 恤、一块奖牌、一个热汉堡，跑完回家还是挺不错的。文章还提出一点，第4个理由是日常跑步就能获得同样的健康收益。他说的这个呢，事实上是没错，但我觉得格局有点小了。你说从纯健康角度，你每周跑个3次4次啊，每次跑半小时1小时，这其实足够了，真的是不需要跑马拉松。但是跑马拉松给的是一个系统性成长的过程，比如说从去年到现在，我的配速在进步，恢复能力在提高，对自己身体的理解也是越来越深。我第一次全马4小时4分钟多，这次呢，如果状态好，我想试试3小时50分。这种一点一点变好的感觉，光靠每天随便跑跑肯定是体验不到的。这就像说你不需要登顶就能看到风景，话是没错，但是山顶的风景跟你山底下和半山腰的风景肯定是不一样的。不过话说回来，我最终追求的其实也不是跑多快，能 PR、PB 出好成绩那自然好，因为有人有更高的目标和更好的追求嘛。但是也要科学和量力而为，我追求的是跑得更久。如果到了80岁还能舒舒服服地跑个5公里、10公里，那就是最大的幸福了。其实我参加好多的比赛，尤其是那些10公里啊那种比较短的比赛，有时候看到好多70、80岁还在跑，而且有些跑得还不错，真的是感触挺深的。希望自己到那个时候也能达到他们的状态吧。他文章第5点说，备赛、跑马拉松这些容易导致肌肉的失衡，这点我是同意的。但是这恰恰说明要全面的提升，不只是跑步啊。文章说的对，很多人备赛只跑不练力量，容易髋部弱化、膝盖出问题。但这不是不跑马拉松的理由啊，而是要科学备赛的理由。我自己就是通过加入力量训练还有越野跑交叉进行，抽筋问题基本上就得到解决了。
所以如果你是在准备比赛啊，一定要练练力量，尤其是臀部啊、腿部啊、核心啊，还有小腿这些。除了训练，饮食方面也是一样的道理。跑步之后，我其实会有意识地增加蛋白质和蔬菜、膳食纤维的摄入，帮助肌肉修复，防止流失。同时有意识地减少或者是不吃那些高油啊、高糖啊、高盐呀，或者是各种深加工的食品了。但这不是说跑步让你的饮食变痛苦了，恰恰相反，有跑步打底，反而可以更好的去享受那些原始的美味，什么各种甜的水果啊，什么鱼呀、牛排呀，吃这些不用担心碳水还有脂肪摄入。因为有跑步嘛，当然还是要适量，但是比起不运动的人，你可以享受更多的口腹之快，吃的也是更踏实，更没有负罪感。这其实也是另一种形式的生活享受吧。所以说，文章的肌肉失衡问题是真实的，但是解决方案不是不跑，而是跑步加上力量训练，再加上饮食，能让身体有一个全面的提升。这也是一种科学的跑步加上科学的营养摄取吧。跑步不是让你的生活变窄了，是让你的生活变宽了。文章的第6点说，备赛严重侵占自由时间。我的立场呢，我同意。备赛确实是占时间，而且跑马拉松也确实费时间呀，一下就是4个小时，跑越野跑更是一下6个小时、7个小时。但是你的时间真的花得比这好吗？文章提到周末长距离要跑2到5小时，还不能喝酒，不能熬夜，这个其实不用装，备赛确实是占时间。你像社交啊、家庭这些时间，多少吧是会受点影响的。但是我就在想，我想反问一句，你觉得备赛浪费时间？那你仔细想想，你有多少时间是真的用在更好的地方了呢？刷短视频刷了多少时间呀？追剧追了多少？玩游戏用了多少？网聊、论坛、无效社交，你又花了多少时间呀？还有多少时间是在平常发呆呀，还有内耗中，你是无形中就浪费掉的？如果把这些时间都拿出来，我觉得跑步呢，这绰绰有余了。而且跑步占用的时间回报是实实在在的呀，身体更好了，精力更充沛了，时间管理能力也变强了，做其他事情啊，或者工作生活啊，你的效率也更高了，睡眠也更好了。其实能省下好多时间呢。那你说你刷那些短视频、追那些剧，给你带来了什么呢？相比之下，我觉得跑步用的这点时间不算什么吧，省省就有了。所以这一条我同意，备赛是需要时间的，但是浪费时间这个说法，我确实是不敢苟同了。关键不是时间够不够，是你愿不愿意把时间花在对自己真正有价值的事情上。文章的第7点说，你真的需要证明自己吗？我是不同意的。人类最伟大的事情都不是为了证明。文章说，把马拉松说成是 Type A 人格的打卡行为，说你只是想证明自己能做到。我觉得这个理解有点太狭隘了。人类探索宇宙是为了证明自己吗？马斯克他造火箭要移民火星、移民月球，是为了证明自己吗？他早就什么都有了，早就不需要给任何人证明什么了。做这些事情是因为什么？因为好奇，因为热爱，因为想知道人类的边界在哪里嘛。跑马拉松当然不能跟探索宇宙比，但底层的驱动力是一样的，不是为了证明，是为了探索。我就是想知道自己身体还能做到什么，想知道自己的边界在哪里。去年50公里越野后抽筋儿抽到我怀疑人生，今年同样的赛道快了40分钟，而且轻松很多。这种进步不是证明，是发现原来我还可以，发现原来身体这么有潜力。人是要有更高的目标和更好的追求的，但这个追求不是为了给别人看的，是为了自己。你觉得呢？跑完之后还想不想继续跑？
完全是个人的选择，但那个探索的过程本身就是非常值得的。文章给的第8个理由是说，完赛后的成就感可能是一场失落。我这一点完全没有共鸣。跑步是生活本身，它不是一个项目。文章里边说，很多人赛后心里有落差，几个月备赛，几小时跑完，然后不知道干什么了。我理解有些人可能会这样嘛，但我自己跑步从来没有失落感。成绩好与不好其实都无所谓，跑完我想的是尽快恢复，下周又可以轻松地跑起来了，享受身体的愉悦，享受风景，享受春风秋雨大自然。这个循环本身就是快乐的，不需要靠某一场比赛来定义。而且你知道跑完步最幸福的是什么吗？那回到家吃一顿饭，同样的一餐，跑完步吃到的那绝对是人间美味。你不跑步，你体会不到那种满足感。吃完饭再去菜园溜达一圈，看看自己种的菜，看看开花的果树，带着小马转一转，跑一跑，再憧憬一下秋天的快乐，这才是理想的生活。所以说，文章说的那种失落感，我觉得根源是把马拉松当成了一个要完成的项目了。项目完成了，当然是空虚。但是如果跑步就是你生活的一部分，跟种菜呀、做饭呀、遛狗一样的自然，那就永远不会失落。因为明天还会跑，下一季还会种，日子是一直在继续嘛。看看树林里边这远处冒出来的一束花，白白的，在这早春的时候还是挺漂亮的。其实生活中到处都是可以发现这种美的。这篇文章说的很多东西不能说是错的，但是它的问题是用不该这2个字去定义一件非常个人的事情。跑马拉松，跑多快，跑多久，完全取决于你自己。张雪峰老师的是让很多人恐惧跑步，但我觉得正确的做法不是因噎废食，而是更加科学、更加敬畏的去跑。跑步是为了让我们活得更久、更好，不是拿命去拼。我不求跑得多快，我求跑得更久。就像之前说的，如果是到80岁还能舒舒服服地跑个5公里、10公里，那就够了。你们觉得呢？评论区聊聊。看看前面夫妻2个人带着狗遛弯，在这树林里边多惬意啊！这就是理想的生活吧。